我是让你咳嗽、流鼻涕、吞刀片的新冠，我是让你发高烧、浑身痛的流感。分不清楚我们，吃再多的抗生素、感冒药也没用。我会让你浑身酸痛、没精神，我会让你鼻塞、流鼻涕、喉咙痛，还传染家人。我擅长高烧，轻轻松松烧到39度，3、5天都下不来床。我擅长传染，会让你腹泻、嗅觉味觉都失踪。我来得猛，去得快，1周就能好转。我会缠你很久，还可能会引起严重并发症。我们不会告诉你，对付我俩都可以用抗病毒药来治疗。如果还引发咳嗽、痰多、刀片闪停不下来，平时心烦失眠、潮热盗汗，辩证为阴虚痰热后，可以喝曼因宁代泡茶，它里面有7味药材，可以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，药效温和，大人小孩都能用。平时还要戴好口罩，做好预防，都分清楚了吗？